你的出版的钱要的噻。这门槛究竟是钱吗？没钱吗？奶奶，你吼啥子吼？请咋办事呢？咋？懂得些啥意思不？俺原车主的证件也寄过来了。关我屁事！别人给我买的。嘿，你得用到嘛？人家都说车子买回来试用几天，你用一用了，东西买一回了，该过户了，钱你要装了噻。既然我才开好好喽，我你立前些我都没事的，好不好看我都不要的。你赚钱，你先给那把户口先上了，再回家再说噻。你意思说你不认账啊？我啥子说不认账？你先开就去整了，你先去。你先给把户口些格子过来都，我在屋头，今天我还在用一下，晓得不？我懒得给你看，每回是拿到钱就弄出，你稍微不拿我着急急了。啊，你开去嘛，那一样全在这孩子。早餐我不去，我今天要跟他再借二个，后天今天给他摘了，将近天晴了。钱都不拿，后头就俺干了，你俺干活路。哎呀，你去你去。手续好复杂。现在我们给把车子呢洗一下，哎，洗了之后好检测。那地方不熟嘛，还到处找，看哪里洗车呢都。这个明口款就是可怜很，喊来拿钱呢也舍不得拿，那没办法的哈，我出的钱车子上我的户，啊，临牌都是我的名字了，大本也是我的名字了，这个车子就是我的了，跟他没关系的，以后喊他拿钱，该趟火路必须拿钱，一天一结，我不跟他进车。农场一颗螺丝。刚刚这车盘刷的出来又听到车子咚咚咚咚的响，嘿，还没发现找了龙盘和螺丝，这情况到底咋办嘛？你要是完全栽进去，我们还可以将就开回家，又没栽进去，我也不晓得这里面到底好长，好事啊，没漏气，可以将就撑到回去的，修理厂给俺补一个包吗？农场一颗螺丝都没漏，还好，但要不然我今天就得要找不到麻烦了。走，回家。这地上这些道具都是，我跟你说，两把满山遍野都是三二根。东西哪里漏？给你上哪里哦？你抱着进来噻。啥子？东西啊？东西啊？那些网友都说我车子多半是你买的，我们俩的就不晓得是哪个的嘛，我上我的户了。多数都是你要用，你出一半的钱要的噻。别人我的户口，我拿啥钱？那你要用不嘛？我可以用，也可以不用。你要拿我拉，我就拉；你不拉我拉，我也有其他车子拉。嘿，我说人就怪，你就是耍赖你。哎呀，就是那个道理。别人我的户口，我还拿钱给你。哎，二零年来起点这儿个嘛，就是嘛，还要钱，谈钱就伤感情喽。那车子这个东西，我拿来拉钱，因为拉转去喽。那这你可能路面上头的，你车子开不下来，我等会儿我慢慢办。哎呀，算了嘛，我也下喽。哎呀，算了，这你还得扣到钱来的，扣不到。东西下来了喽，有东西拿回不？我就走喽。走了，你又回去咋办？快点嘞！你要我钱，我去找哥哥。我给你钱，我明天赶场，我东西都还没给拿回来，我明天卖啥子？谁？哎呀，那你对？哎呀，我叫你穷死，啰嗦。怎么？下回子我跟你说，你不把入赘招待，我甩都不甩你。兄弟，我就不敢来，干红了呀。来又找他，又该干活了，你背又来嘛？啊，姐姐喊我在那里吃饭，说饭弄就，饭吃了又喊我把东西给拿进来，你好、哎、就不该吃那顿。你就上头头了噻。嗯。今天呢，我活得短，哪天真贵，家里俺吃了我走了。要得。